独家画面，这是在这个云林，从昨天中午开始就刮起了5级的强风。当时有一棵大王椰子树，树叶被吹落，差一点点就砸到了路过的车。真的好惊险，就差一秒钟，黑色轿车差点惨遭落叶袭击。慢动作再看一次，一整排大王椰子树被大风吹得摇摇晃晃，就是这一棵叶子被风吹落，垂直坠落，就差一秒的时间，路过的车辆就被砸中。落叶砸在马路的正中央，距离车子不到1公尺。再看看高度，将近5公尺高的椰子树比路灯还要高，就这么应声砸下。是人丢我动的啊，我无晒过晒过哦，我阮的弄到的啊，那太危险了。地点就在云林湖尾闹区的林森路上，当时下着雨，马路上依旧是车来车往。大王椰子树树叶经不起大风吹，这么掉了下来，这个画面民众看了直呼，真的好险。追讯将带进云林报道。